啲人就一一霸喺一霸住咗。啊，住咗，嚟嚟嚟。我到喺就呢度噶。啊，真系真系，喺度下耳背好啊，下耳背。靠，又我套条船喺边前，恁前好位啦。系啊，船吊啊，套条啊，船吊啊，真系船吊啊，又谂起我啦。一沉重过重啊，即个人坐个人啲温刀冰箱拢冰车啊，无解好笑诶。你同我来讲差钱财拢做，尊重唔是尊重，我来讲我教你几句话啦，你看伊赔啥了好啊？你若看伊六赔贵个，六百贵个，你家讲你伊啊，甲你讲伊迄尊重，你甲我好笑，尊重好笑，即个尊重客个保证拢袂六赔即。啊你啊，六赔六百贵个是用出来出去把个拖动，哎，贵个屁股赔了嘛，你有啷济啊？即沉重到你看目睭金金。这啊，当个插芹菜，罗宋古早会搞来切，安那插安那甜啊。半包插一半鱼啊，我一包插个500加500或者，唔免一千啊，四个人计搞咩拢无啊，500块了，500块了，正准同个套地方，500块了，三三个啊，谢谢，最后一个啊，一包过上，一包过你啊，一包过来，一包过，够无啦？好，等你啊，谢谢啊，拢无啊，一包过来，最后一个无啊，一包过来，无啊，公关公关，宣布一下这两件事。对，好，很忙，拜拜。给几爷先分了走。陈几爷。嗯。恁刚刚看完这大车，从前的恁菜市刚刚看完这个赛事，麻烦。几爷落后要行？几号号300呢？500，我袂记。到人家这上面几爷无？这哪有事啊？这叫花仓，花箱，这龟只全部干咧肉尔，吼、哦，来我来教，当下揢恁早个点，这只水甲呛者，呛一下就好啊，小可退冰下就好啊，这只头一定要向咱爸倒一下，来再囡仔好来端，哎、欸，包两包给伊好无？你两包我收呐，好，哎、欸，鬼人包两包怎啊收呐？啊，一个收呐，哎、欸，喂喂，注意听我讲一解了，这只拢无饲，当下最强的退冰，伊个头向咱爸爸倒啊咧。咱个点头一只嘛，摕一支菜刀，凊彩一支细枝个就好啊。尾巴倒留一刀落去，一秒就好啊，太好啊。巴肚个肚甲揪起安尼尔，无味无感。烧一寡盐，鱼也有青啊。你食伊上天然的海味，烧薄盐，真正个口，规口头过来食焦了就好。来，你要食这个花椒无烧我吼啦。Yes， 来，迄个鱼塘先起来哦。好，鱼塘先起来哦。我整理下，来。来，挂头前啊！来，好，你回去给他炸一啊，炸二。是啊。来，炸前，来摕一头前，我头下佫摕一下哦。这规只拢肉尔吼，尤其你厝内是讲爸爸妈妈年岁较侪，你知无？七八十岁、八九十岁，较无较袂晓撑起个。啊，我来讲，你叫伊来食一杯鱼啊，规只拢肉尔。来，有时我叫这种大只哦，恁爽来。一盘早期卖讲餐厅就一千块800-700，我只拢甲收起来。金龙3-4-5人一百人，给你用抢的钱。我来讲几个耳仔包几只啊？啊，再给我恁嚼爽好无？再过来好无？啊，再给我恁哦。再大只你要看无？再给我恁，再给我恁，再给我恁。啊，赶紧我来。金龙3-4-5人客，规盘你客台用煎的就好啊。300块，行，上到保育龙这边，收掉，把我收掉，来，你去吧，来，你收去吧，谢谢。哎，我甲大家请教一下，你到大家来无买着我的鲑鱼鳕鱼，有买买无？鲑鱼去遐，来，艺术风啊，哎，哪会吃坏啊？是会丢掉啊？无法计上，卖看我吃，无法计上，看我吃。来，鲑鱼要吃多少？一个阿姊啊，一家买一手呀，来要吃500了，我大地，好车来，这大地家己。阿姐啊，来500，上面吃200鱼500了，我。阿姐，来，鲑鱼搁挂起来，两地哦，你三地哦，你四地哦，来五地哦，你500了。来三个啊。一地500，两地500，三地四地，来后边剩一手你也换了哟。后边这边剩一手了，金龙三4-5500了，一地三地，新华哥来咩来无？拿几块钱啊？几块钱给我掏钱，那个还有
来，五块了。几个？几个？你讲几个？你讲几个？两块、三块、四块来五块，五块。五百够买来哦。恁敢有较少人？恁想要买较少的无？赶紧哦，两百了。你来，我才卖免叫我。两百够有要吃小家庭的无？小家庭的赶紧哦。哦，你小家庭的够几多啊？没事啊，来两百够买来无？拢有了吗？啊，都给我。啊。箱子，这家拢客户，箱子。哦，谢新伟啊，谢新伟你。来，干了，要吃台式盐酥鸡、海龟鸡，好不好？海龟鸡。来，海龟鸡。来，干了，要吃。干了，要吃这。姐来，进来挂头前，好不好？进来，姐。啊，啊，什么代志？人家要啊，进来给人家看，人家要给钱给你啊。这海龟子啊，这大家差三两嘛，这个都无卡的啊。啊，来，钱要给钱啊，你啊收钱啊，两百了。两百啊，这五百你啊。两百九。差一半一半，两半三半差三百，三百加三百或者两百五百，你开两百了嘛，两百五了，来两百一包两包两百块了嘛，哦，差蒜头辣椒了嘛，来切开点了，来两百了嘛，两百块，来两百个要吃海龟子嘛，足甜的哦，拢有啊，来。你海龟子全吃啊？哎，全吃啊！哎，这无买袂使嘞。你去，你要搁笑，来你也得过。你去，来，听咩？来边啊，买袂得。那钱要搞好了，两百拢有啊，吼，来啊。你海龟子全吃啊？来接我袂？钱是弄好一下，好啊，慢慢吃。哎，恁遐无买，敢当买一包，等我吃成四包。有要吃看卖无？你甲人一条菜龟啊，啊，安那？行啊，过来弄，过来弄。你甲人一条菜龟，你知无？挂掉了，啊！甲人几只大只蛤蟆上蕉，你甲人肥了啊！你得甲吃看嘛。有够甜的啊！来，你有人唔捌买过，要一百块试吃看卖无？一百块，拢有啊！来，谢谢啊！来，来边有啊？谢谢。这你平安当两个包，要一百块吃看卖，这真正好吃。干啥呢？一百了。有啊，谢谢。行啊，还是帅哥，你先讲下，先讲下。宝丽龙哥有无？宝丽龙哥起来。薯条上吊的，哎、欸，你这奶黄包拢无啊？你买无？拢无啊？百五了，百五了，无啊，真正无啊。奶黄包够无？好。来，薯条上面起来。这黄，薯，这最后一包上面来，那个奶黄包百五了。来三百。来边啊？这黄金脆薯哦，这大块爱煎，大块爱煮哦。这一包百三，两包二啊，六哦。我唔免让你开三百五包，自己左边买来哦，两百了好啊。一包搁送你好嘛？一包搁送你四包，拢我你两百了好啊。来黄金脆薯啊，一包百三，两包二啊，六三包啊，四包两百了好啊。来两百个要吃无？黄金脆薯，一包百三，两包二啊，两百，一包够你，一包够你，两百拢有啊吗？黄金脆薯，全家来哦。全家来哦。一包有人要吃看卖无？一百块。黄金脆薯一包够要试吃，一包了，一包拢有啊。后壁讲起码讲够有空位。来钓一个啊！来放过，一包够要下无？一个人的话要行李，紧叫叫头。差偌济？成啦，一个要寄予你啊，发还我无？来，谢谢。一包了，拢有啊。大李姐，我给你包去。大李姐，好不好？大李姐，你听话啦，对吧？大李姐啦，你听话啦。然后你去处理了啦。啊？来果冻去啊，然后你去去。啊？果冻摕钱，啥人手下去？来分了。果冻摕钱。来果冻摕钱。分了。啊！有啊，黄金脆薯我先收起来。啊！您个要点什么菜无？啊？三百多块个，三百多要吃三百多啊，拢无饲个，三百块多啊。三百只？一支饲拢无三百只，后边左边你看有个，好无？迄个第一只三百，三百多，再过三只，再过二啊，拢无饲啊，第过二啊，一支饲拢无啊，三百块啊，再过来啊，再过二啊，饲个几个？两个啊。三百个要吃点多个无？三百块够要吃无？三百，一支饲都无个，无去无去。我算一下，
好了，明天什么？哎呀，上了上没上？来阿豪，你大哥都没上，你去帮你搬去。要死我！哇，走走走！啊，又擦到。来一个，明天什么？我来接了，没有什么。行，那我得对吧？拢是差价真好大。哇，来叫人去看。出得了。来来来，来这那个哦，来这美式鸡肉条，这个真真季节了，中午节就换招牌哦。这一包鸡肉鸡肉我两包五包，这是官包、哦。等我下，百分之百原咯，啊，一包鱼要我两包五包，唔免啦，三百了。来四爷啊！这两包要送你三百了。哦，好事啊，这个大家伙，免啦。你啊，要大个。啊，都聊对啊。来啊。四爷哦，来几片啊？三百了嘛。来几片啊？啊，我要包啊。好再来了，还接四分呢，来提几斤啊？阿妈，来，来，来，你妈咪过百五，我试一下，我看下，百五要吃无？是，睇下我定个。